曼曼为了保护顾少宁受伤陷入昏迷，脱离险境后的两人总算回到了客栈。陷入混乱的顾少宁还在消化曼曼是艺人的事实，心疼曼曼小姐姐。醒来后第一时间是关心顾少宁的安危。顾少宁呢呀一醒过来就是想立马逃走。刚出门的小顾同学就被漫天群飞金鱼吸引了，破门而入的小顾简直被眼前的景象吓得大喊妖怪，转眼又躲回了自己的小房间。咱好好是一大男主，怎么能只藏头不藏屁股呢？幸好进来的人是白泽，这条街上的人呢都是艺人。白泽兄弟对艺人倒是看得很开，虽说艺人传闻吓人，但是从来也没伤害过顾少宁。他劝说小顾还是装作不知道的好。这时候出去被其他人发现，大家处境都会变得很尴尬。到底顾少宁以后会怎么对待比曼曼呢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